黄宾虹的这件《董据江南山》是水墨浅色色画，画幅重152公分，横81公分，右上角字题《董据江南山》，浑厚多华姿，鬼似宾虹年90，旁边前盖一方黄宾虹印。鬼似是西历的1953年，黄宾虹已经年近90岁。在那之前，他因为罹患白内障，作画写字都需要仰仗放大镜，画风也变得越发的粗犷。这件作品运用浓墨层层叠加，让山峦和树石显得格外厚重，皴法线条错杂交织，近看很像是把乱柴随意堆砌在一起。但是当你静下心来慢慢的观赏，又可以从这些仿佛杂乱的用笔当中觉察出线条的秩序感，线与线之间的留白和淡淡晕染的石绿色，也富含着虚与实交互对比的空间层次。两年后的1955年3月，黄宾虹因为胃癌而离开了人世。他晚年所留下的大批黑山水，虽然当时懂得欣赏他作品的知音还不算太多，但这些干湿并济、充满了苍茫浑厚特色的画风，终将为当代水墨画的发展注记下具有高度创造性的一笔。